1972年，国际度量衡大会将公尺的定义为光线在真空中2.979,2458分之1秒所经过的长度。从此之后，速度取代过去的空间，成为计算距离的单位。那么，台北到高雄的距离是几光秒？答案是832.757分之1秒。时速300公里的台湾高铁，将台北与高雄的距离缩短为90分钟。